师就问所有的同学说：“你们喜欢好天气还是下雨天？”结果只有子乐说他喜欢下雨天，因为下雨天爸爸就不用去夜市，可以陪他。为什么你现在痛哭流涕？我决定今天要休息，就因为这句话。可是我那个已经推出来，爸去一下就好，我早点回来可以吗？因为今天我去接子乐的时候，老师跟我说，他们有一天好天气的时候，老师就问所有的同学说：“你们喜欢好天气还是下雨天？”大家每个同学都说喜欢好天气，结果只有子乐说他喜欢下雨天。然后老师就问他说为什么，然后他就说因为下雨天爸爸就不用去夜市，可以陪他。你很爱爸爸，对不对？他窗外看，爸爸也很爱。窗外看，好热啊，好热。很感人。好了，卫生纸。所以你在老师面前哭？没有，还但是是你在接他的时候就对忍不住就一直想哭。一直想哭？干嘛擤鼻涕呀？因为他感动啊，爸爸很感动，流眼泪啊，真的好感人，各位等会儿。还是来接你一下吧。回头看一眼，跟上了吗？跟着你回来的，那你往楼梯上走，看他会来吗？真的？那你上来吗？要帮他拿好呗。是的，我喂他点吃的喝的了。你先上来。这个猫有人养着吗？没有，没人养啊。你管这个去，你跟我回家好不好？亲亲。蹭蹭蹭蹭的，回家跑得比我都快。我在这等你呢，还是来接你一下吧。回头看一眼，跟上了吗？这是跟我回来，不许走了啊！看到我们牛角了。晚上哄睡，来手手给我帮你清洁一下。